大家注意看，往花生里倒入3个鸡蛋，出锅就是孩子们的小零食，老公的下酒菜，饭店1份大几十，自己再加几块钱就能轻松搞定。搅匀后放2勺淀粉，用我的手抓拌均匀，使每一粒花生都裹满淀粉。5成油温下锅炸，全程中小火慢炸，炸至金黄酥脆，飘起来后即可捞出，把油控干备用。锅里放1大勺白糖，再放1勺长江水。我每天都会分享一道家常菜，您就点个关注吧。下次想吃不会做还能找得到我。熬成这种密集的小泡就可以了，撒上88粒白芝麻，倒入炸好的花生，然后马不停蹄的翻炒，使每一粒花生都裹满糖汁就可以出锅了，香甜酥脆，大人小孩都爱吃。你也收藏做起来吧。